你放你妈屁不是写条子吗？啊？那条子是谁写的？邱和顺啊。写他写什么？我不知道。你写奇葩呀！你来看他。站着。但是他妈的，干嘛呀？你既然这样讲，为什么都不讲清楚呢？后来我讲清楚，你干你娘！你娘奇葩呀！他妈的个逼！你他妈的这王八蛋比赛！我说了！你说啊！那个条子谁写的？怎么写？怎么讲？那是邱和顺写的、啊。写什么？他没有给我看啊。弄什么条子写的？白色条子啊。白色条子，写的你的电脑写的什么？我说我不知道哦。干你娘！这个我们家，你他妈的话乱讲。不是啦，一下我也不该跑过来看啊。对呀。哟。告诉你，我现在可以慎重你本身哈、哦，你快快讲，你得有听吗？他有听懂吗？好、哦，现在我们老太医师就是说，要给你们以自收不万的比万的尊重。那你要不要我们让我们刷痕的话，那你们拖痕笔我们都告诉我。我就说我用写的比较写的比较仔细，你用不得。可是你讲的你都 OK， 不要用 OK 乱盖啊，后面都乱不乱盖啊？我们核对前你后面再乱盖，你还保留也保留很多。你要诚信，要和要有诚意。这样简单官说。对，但逻辑哎，要自首，你要跟我们交代，我们才能给你找到那个路证。对呀、啊，我们才能给你讲情啊，要不然怎么讲？你讲都不对的，我怎么去交代？那你就干脆一点了、啊，路上。那你要讲干脆一点吧，路上的尸体在哪里呢？